好，弟兄姐妹们，主内平安。今天是2021年1月10号，日子过得就这么快啊！我们教会开始是2013年开始的，时间真是飞速的快发展啊！我们今天又迎来了新的一年，新的一年我们第一次的讲到的主题叫“基督是教会的元首”，那么这个主题非常的重要。而且今天的内容也有很多内容比较扎心啊，求神预备我们的心啊。我们一起来宣读《格罗西书》1章的部分章节，我们一起来大声朗读啊。因此，我们直冲听见的日子，也就是为你们不住的祷告祈求，愿你们在一切属灵的智慧上，满心知道神的旨意，好叫你们行事为人对得起主。凡事蒙他喜悦，在一切善事上结果子，渐渐地多知道神，照他荣耀的全能，得以在各样的力上加力，好叫你们凡事欢欢喜喜地忍耐宽容，又感谢父，叫我们能与众圣徒在光明中同得基业。他救了我们脱离黑暗的权势，把我们牵到爱子的国里，我们在爱子里得蒙救赎，罪过得以赦免。爱子是那不能看见之神的像，是首生的，在一切被造以先，因为万有都是靠他造的，无论是天上的、地上的、能看见的、不能看见的，或是有位的、主治的、执政的、掌权的，一概都是借着他造的，又是为他造的。他在万有之先，万有也是靠他而立。他也是教会全体之首，他是原始，生死里是先复生的，使他可以在凡事上居首位。因为父喜欢叫一切的丰盛在他里面居住，既然借他十字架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借着他叫万有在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你们从前与神隔绝，因着恶行，心里与他为敌，但如今他借着基督肉身受死，叫你们与自己和好，都成了圣洁，没有瑕疵，无可指摘，把你们引到自己面前。只要你们在所信的道上恒心，根基稳固，坚定不移，不知被引灯驶去福音的盼望，这福音就是你们所听过的，也是传于普天下人让人听的。我保罗也做了这福音的指示，现在我为你们受道觉欢乐，并且为基督的身体，就是为教会，要在我肉身上补满基督患难的缺欠。我照神为所赐给我的职分做了教会的指示，要把神的道传得全备。这道理就是历史历代隐藏的奥秘，但如今向他的圣徒显明了。神愿意叫他们知道这奥秘在外邦人中有何等的丰盛荣耀，就是基督在你们心里成了有荣耀的盼望。我们传扬他是用诸般的智慧劝解人、教导人，把个人在基督里完完全全地引到他神面前。我也为此劳苦，照着他在我里面的运用的大能尽心竭力。我们再读一遍今天的主题经文啊。他也是教会全体之首，他是原始，从死里首先复生的，他也是使他在凡事上居首位。今天的主题就是基督是教会的元首啊。我们先来开始做今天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主啊，感谢赞美你，你差遣你的独生子耶稣基督降世为人，道成肉身，我们借着爱子的血得蒙救赎，过犯得以赦免。感谢耶稣基督战胜了死亡和魔鬼，三天之后复活，使我们信靠他的人都有永生。主啊，感谢你，你应许过我们，我们有2、3个人以上奉耶稣基督的名聚会，你就在我们中间。
求你亲自牧养。今天在台上台下讲的和听的都在同一个圣灵里领受从主而来改变我们生命的神的话语，赐给我们饥渴慕义的心，柔和谦卑受教顺服的心来听到，让我们将你的话语藏在心里，免得我们得罪你，让我们明白你的话比极多的金坚可羡慕，比蜜甘甜，唯喜爱耶和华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有福了。赐福我们空空的来，满载而归，赐福我们全体的侍奉人员圣灵充满，信上加信，力上加力，恩上加恩，荣上加荣。主啊，求你也保守我们会场内外的平安秩序。主啊，我们奉你的名斥责黑暗的势力离开我们，斥责魔鬼撒旦的试探搅扰都远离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斥责掳掠真道的邪灵离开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斥责一切的病魔病症病患都离开我们。主啊，求你疲乏的赐能力，软弱的加力量，让我们说一样的话不可分的，让我们意念相同，爱心相同，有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让我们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让我们不为世事妥协，不为世事掺杂，不被恩典福音搅扰，坚定地站在神的一边，坚守真道，明白真道，活出见证。主啊，求你也你也应许我们，让我们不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在这个瘟疫横行、世界这么混乱的时候，保守我们每个弟兄姐妹出入的平安，让我们免受试探，免受瘟疫的感染，让我们重新回得来兴旺福音。我们奉靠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感谢神啊！大家都记得我们以前一直在分享保罗的监狱书信，保罗的监狱书信包括腓立比书、格罗西书、以弗所书、腓利门书。我们曾经已经分享过腓立比书，腓立比书就是一个教会的非常美好的见证，那么腓立比教会活出了基督的样式这样的见证。那么我们也分享过以弗所书，以弗所书就是教会是基督的身体，我们教会大家在一起，这叫教会，教会就是基督的身体啊。那么这个系列我们要分享格罗西书，格罗西书的重点就是分辨异端，因为保罗就是说格罗西教会讲解的时候，重点就是教会的元首是基督，整个教会不能离开基督啊，所以整个格罗西书的重点是基督是教会的元首啊。那么这个系列我们准备分享四次啊，第一次叫基督是教会的元首，第二次我们分享生根建造，第三次是思念上面的事情，第四次爱惜光阴。弟兄姐妹们，我们为什么要分享哥多西书？弟兄姐妹们，现在我们跨入了2021年，我们现在这个年代的特征是什么？我们叫这个年代叫做新纪元这个年代。新纪元这个年代呢，看来是很好，看来人们很有那个爱心，很有包容心，但是这个年代却失去了最重要的东西，最最重要的东西是真理。这个年代没有绝对的真理，大家通过这个美国的选举，包括我们世界的这个动乱，包括国家之间的争议，包括人之间的关系，包括我们这个，包括加拿大，你看这些很多法律法规，大家都知道这个世界现在已经就失去了真理，没有绝对的真理，你说我说都有理啊。弟兄姐妹们，我们刚刚过过圣诞，刚刚过过元旦，我们以前过圣诞一般都说什么？Merry Christmas， 大家有没有注意？现在这几年开始 ，Merry Christmas 不是那么多了。包括你们大公司或者大的机关，他机关发信都是 Happy Holiday。弟兄姐妹们，这是好大的不同。曾经何时都叫 Merry Christmas， 但是现在就是很多机关也好，单位也好，包括这个公共电台啊，怕得罪人，怕得罪谁呀？怕得罪魔鬼。怕得罪撒旦，所以呢，他们就是包容他们，融合他们，所以不敢说 Merry Christmas。 这个世界已经变到这个程度，所以都叫 Happy Holiday。 你看我们上班那个单位发的信息都叫 Happy Holiday， 没有人敢说我就说 Merry Christmas。 弟兄姐妹们，所以这个世界的最大的危险就是假冒伪善，看来都是冠冕堂皇，但是都是披着很多外貌啊，不是跟心里不一样的啊。
所以我们教会就应该坚守真理。教会里再不讲真理，教会里再没有真理，这个世界就没有希望啊。所以我们就出于这样的目的，我们要传讲这个教会，教会的元首就是基督啊。如果离开了基督，教会都已经失去了它的存在的意义。保罗在讲解哥罗西书的时候，当时这个年代他们也出现很多异端。保罗当时对哥罗西教会存在的异端，当时存在三种异端啊。有一种叫智慧主义，哦，智慧大得不得了啊，大就是很多知识啊哲学来炫耀的，就是智慧主义。还有一种呢，金钱得不得了，搞什么禁欲主义，就是克制自己，对吧，就是克制自己，这种禁欲主义。但是呢，跟今天讲到有关的是，它叫异闻主义，就是假冒伪善，就是内里不一心口不一的，是假冒伪善啊。所以针对这种，保罗做了哥罗西书。弟兄姐妹们，现在这个时代呢，有很多人有信仰，信仰是很好，但是信仰一定要信对。如果信仰信了半天不信，圣经说还不如不信的人，不是信了半天信错了，还不如不信的人。所以你很有热心，但是方向搞错了就麻烦了。你说这造个核弹，然后把人类给毁灭了，这个热心就没意义，对吧？一个科学家研究这些东西，对吧？所以就是想说，现在这个时代就是在流行很多异端，教会是在发展，但异端也跟着发展啊。大家可能都听说过，中国大陆也流行很多异端，很多异端我们不在中国大陆，所以不知道他们的名字啊。很多名字叫呼喊派、灵灵教、三班普人，还有叫门徒会。还有叫什么使徒新会，还有东方闪电，对吧？还有现在新天地非常流行啊，还有成功玄学，还有我们比较知道的，我们周边中国大陆人的中间经常流行的就是恩典福音。恩典福音是中国大陆这个信徒中最危险的一个异端，因为它挂的是最好的一个词儿，叫恩典。我们信仰的根基就是靠着神的恩典，这么好的词儿用在这个恩典福音的身上，所以它假装就非常好。实际上恩典福音的这个恩典不是从基督圣经所说的恩典，但是他把这个挂过来，所以这恩典福音非常的危险啊。所以我们今天的分享中经常提到这个异端的一些错谬啊。我们来扪心自问几个问题啊。耶稣基督为什么非得流血？哎呀，这个人死了是好大的事情，对吧？不死能解决问题多好，对吧？和和气气平平安安乖乖乖乖的来信主，耶稣也不要死了，对吧？你们也信主，我们也信主，多好。耶稣为什么要流血？全辈的福音的两大内容是什么？所以这些问题是一秒钟之内能回答才行，我们有坚定的这种确信就好啊。教会的主要功能是满足人的需要吗？这些问题看来是很简单，但是呢，如果回答不对或者不正确，我们可能就走偏。弟兄姐妹们，教会到底是谁说了算？带着我们这样的问题啊，我们今天分享耶稣基督是教会的元首。首先我们理清楚属灵的血缘关系。弟兄姐妹们，耶稣基督是教会的元首，那么圣经说他是万有之上，为什么我们能够跟耶稣变成教会的元首，不是别人呢？为什么不是有钱人，对吧？世界上也有很多名人，还有很多有权力有能力的人，但是圣经说只有耶稣基督才能做教会的元首。所以我们真的要跟耶稣基督有这种血缘的关系才是可以的，我们才能够成为耶稣神的儿女，我们才能跟神有关系啊。圣经是说基督是万有之上，为什么基督能够作为教会的元首，而不是别的人事物？因为只有基督，圣经说基督是万有之先，万有也是靠他而立。圣经从头到尾，从创世纪到启示录，大家好好看就知道，都是基督，基督，基督。创世之初，宇宙万物也是靠着基督而造的。那么到了启示录最后审判，神是说把审判的权靠给了他的儿子耶稣基督来审判。所以你看从头到尾，除了基督还有什么人事物都不能作为我们的元首啊。所以圣经告诉我们，基督是万有之上，整个世界是靠他而造，为他而造，靠他而立，最终基督来审判这个世界啊。
所以教会就是以基督作为元首是对的，只有基督才能够来建立这个教会的元首，才有依靠啊。我们也知道，我们有时候觉得，哎呀，这个神也太抠了啊！你这不是有的是万物吗？为什么我们都得来敬拜你，把你变成第一位？圣经是这么说的啊，我们总是因为神缺点什么东西，我们来侍奉神，神就脸上有光荣，神就觉得更高兴。圣经说，神是灵，宇宙万物都是他造的，他什么都不缺，并不是我们来更信主，太阳就更亮。如果我们不信主，明天就下大雨，天明天照样出阳光，对吧？阳光照样出来，日头照样会出来，空气照样在流动。所以圣经说神什么都不缺，我们以为他缺，不是的啊。所以神不缺不说，还要把自己的生命倒，自己倒将生命气息万物赐给万人。为什么耶稣基督能够作为我们的教会的元首？因为神不但是自己牺牲，还要把生命给了所有的人啊。保罗在传福音的时候，到了希腊就碰到过这样的事情。他去传福音的时候，希腊这个满地都是神。那么我们回中国大陆也好，或者去印度，很多人去印度宣教啊，印度就是满地都是神，什么都是神。那么保罗当时宣教到希腊的时候也是一样的，希腊的人也就是什么都拜，但是呢，他们又怕得罪不知道的神，所以他们给他起名叫未知之神。所以保罗就告诉他们，你们信了很多，但是该信的你们还有没有信？真正的信，你们不认识那位神，就是这位独一的真神。这位真神是所有东西都靠他造，而且呢，他也不缺什么，但是他反过来给你生命。保罗就正好宣传了这个真正的神，就是把耶稣基督或神、宇宙万物的神介绍给他们啊，这就是一个真正的神。那么圣经告诉我们，这真正的神到了什么程度？神不缺什么，但是呢，神把自己的生命给了万物。我们经常传福音的时候，经常用这个普世的恩典来传福音。想一想，空气，如果人让我不呼吸15分钟，不到20多分钟，可能就不行。我们到的是潜的是潜水，潜到水底下5分钟，我不知道，我扎猛子经常试过5分钟10分钟，不知道能不能啊，再多了就不行。你看人就这么微妙微小啊。如果神把空气都关掉了，空气门一关，我们人就活不了，就这么简单啊。阳光每天都会出来，阳光雨露都经常出来啊，这就是神给我们东西，神免费的给了我们这么多东西，这就是属神给的普世的恩典。所以神也告诉我，不但是给这些东西，圣经也是说他从一本造出万族住在地上，并且预先定准他们的年限和疆界。我们地上的万物来走都是神已经预定了的，想当年那么轰轰烈烈的罗马帝国现在在哪里？那么现在这个年代轰轰烈烈是谁呀？好像是美国或者是中国轰轰烈烈，但是圣经说他神早就预先定准了他们的年限和所住的疆界，包括我们的寿命，神早就定了的啊。所以况且到了新约，圣经说耶稣基督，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众人死了，岂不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吗？所以到了新约，圣经再进一步的告诉我们，神已经为我们，耶稣基督已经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神还有什么东西不能给我们？已经所有的东西都已经赐给我们了，所以基督是万有之上，这还不够深。那么再进一步，我们跟神有属灵的关系，就会发生血的问题。如果血的问题不解决，我们实际上没有血缘关系。弟兄姐妹们，我们属地的血缘关系就是从父母那里遗传下来，对吧？但是属灵的血缘关系就不是，属灵的血缘关系是从耶稣基督而来啊。所以我们就要问耶稣，为什么要流血？不流血不行吗？为什么搞这么残忍的方法才能够把这条通往这个天路里程才能打通？实际上从旧约开始，神就做了这样的计划。旧约圣经的时候还没有耶稣基督来，耶稣基督还没有流血，所以旧约圣经的时候呢，以色列人就是每次都要献牛羊，牛羊要流血，然后替他们赎罪。但是圣经告诉我们，公羊和山羊的血断不能赎罪。希伯来书告诉我们，那个是个仪式，预表我们有罪就得有动物或是有人要替我们赎罪，有人要顶替。那么旧约一直在这么进行，
到了旧约出埃及记啊，出埃及记说神定规了这种血的问题，血缘的关系啊。以色列人出埃及，当时神就定规了，必须杀个羊羔，然后把羊羔的血涂在门框上。那么你们家门框上有羊羔的血，晚上立命天使来的时候，你们家的长子就不会死掉。但是呢，有埃及人或者不信的人呢，我才不信，我才不听那个呢，对吧？我不干，你们家门框上就没有血，那么灭命天使就把你们家的长子给搞死了。所以这个救赎之道从出埃及记已经就开始预表，已经出来了，不是说耶稣基督来了突然有这个事情，早就有这个预表。所以到了新约圣经，耶稣基督来了之后，就在十字架上一次献血，一次就被钉死十字架上，这个救赎就完成了。耶稣自己担当了这个祭性，自己又为我们死，流了血啊。所以圣经告诉我们，乃是用自己的血，只一次进入圣所，成了永远的救赎。圣经讲了很多地方有关跟神这耶稣基督血有关的事情啊。圣经说都是借着他耶稣基督流的宝血，我们才能和平，都是靠这个血。你看，靠着血才能洗罪，靠着血我们才能成义，靠着血我们的罪才能得赦免啊。圣经讲了很多地方都是跟耶稣基督宝血有关的圣经章节，所以我们知道跟耶稣基督有这种属灵的血缘关系，我们才能够成为神的儿女。彼得前书一章二节就是讲这个教会的组成，大家看一下教会的组成是什么啊？教会彼得前书的一章二节是这么说的，就是照父神的先见被拣选，借着圣灵得以圣洁，以致顺服基督，又蒙他血所洒的人。弟兄姐妹们，我们在座的每个弟兄们都是应该被耶稣基督血所洒的人，我们都是相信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钉死流了宝血，是我们罪得赦免，我们就得救，我们就是神的儿女啊！圣经就是这么定义的，这就是救赎的最根本啊！圣经也告诉我们，耶稣基督的血能够洗净我们的罪。我们有没有读这样的圣经章节？一定要细读啊！约翰一书的一章七节就这么说的：“他儿子耶稣基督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看了吧？没有这个血，这个罪就不能洗净。所以这个是圣经定规的，就是只有耶稣基督的血才能洗净我们的罪。所以我们刚才信主说，哎呀，我们信上帝就不就够了吗？信上帝这个阳光每天都出来对我们这么好，我信上帝不够吗？没有，我们去认识神进天国必须经历耶稣基督的血，这就是神定的啊。因为我们有罪的问题，我们见不了神，罪的问题先要解决。那么以弗所书讲得更好啊，以弗所书一章七节，我们借这爱子的血得蒙救赎，过犯得以赦免，乃是照他丰富的恩典。我们借这爱子的血得蒙救赎，过犯得以赦免，所以必须经过耶稣基督的血，我们的罪才能洗净啊。所以圣经经常告诉我们，我们只要认罪悔改，相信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成就的救恩，我们就得救了。所以我们一个真正得救的人就是要认罪悔改，神在十字架上流了宝血，那我们要做什么？我们做的就是要认罪悔改。你看加拉太书这段圣经，我们一起来读啊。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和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同钉在十字架上。就是我们任何一个人，只要信主那天，我们信主之前犯了很多罪耶，我们怎么能去认罪悔改那么多罪？但是圣经告诉我们，你在得救之前所犯的罪，要认认真真的来到主面前，一次性神都给你赦免。就是我们得救之前的罪，一定要来到主面前认真的悔改，就罪就得赦免了，这是一次性的，不用再回来又重复又重复，神已经说赦免了，我们要做的就是要认罪悔改就是了啊。所以圣经在哥林多后书的五章十七节是这么说的啊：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想说什么？我们真的得救了，不要怀疑，我们真的是认罪悔改那天，旧的罪就解决了。不要回头，哎呀，我这个旧的罪有没有解决？圣经说没有罪没得解决，我们进不了天国，对吧？所以我们得救之前的罪，就是认真的来认罪悔改，就得了赦免啊。那么我们得救之后的罪呢？那么很多人说，哎呀，我已经耶稣全部成就。
救了，我呢就没有什么罪了，我就肯定得救去天堂了。圣经没有这么说啊，圣经说你如果说没有犯罪，便是以神为说谎的，他的道不在你心里。所以这就说我们得救之后还有可能犯罪，当然这个是误犯罪啊，故意犯罪就没有赎罪记啊，我们故意去犯罪没有什么赎罪的条例，我们就可能是误犯罪。那么圣经说我们得救之后也可能犯罪，也要认真的来认罪悔改。圣经怎么说？我们若认自己的罪，神是信实的公义的，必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啊。所以我们得罪之后，得救之后的罪也是要认罪悔改，但是这是要每天都要认罪悔改。为什么？一天有一天的罪嘛，不像得救之前是一次过，对吧？但是得救之后呢，是每天来到主面前认罪悔改啊。那么很多人说旧约呢？旧约很多人不也死了吗？他们不也是靠他得靠耶稣基督的血才能够去天堂吗？是的，因为耶稣基督的血不受时间空间的限制，虽然他们是旧约死了，但是也是新约来的耶稣基督的血照样遮盖他们的罪。所以旧约中他们凭着他们的良心，他们来敬畏神，他们所做的一切耶稣基督的血照样能够遮盖他们的罪啊。这是希伯来书的9:15所说的啊，就是在耶稣基督的血就是在前约之时所犯的罪，前约的时候所犯的罪也是耶稣基督的血能够遮盖啊。所以耶稣基督的宝血有这么大的功效，前约新约不受时间不受空间的限制啊。所以这是耶稣基督的宝血有这么大的功效。但是很多人可能哎呀不觉得我没有犯罪啊，我就认什么罪啊，耶稣基督已经活出十字架成就了吗？我呢就已经得救了去天堂，不认罪就是亵慢神。你没发现不认罪就把耶稣基督这个成圣的制约的血当作平常？圣经说这叫践踏神的儿子，这是不得了啊。耶稣基督为我们死在顶十字架上流了宝血，把这个血当了平常，这是不对的啊。所以希伯来书在告诉我们，把成圣之约的血当了平常，这是不得了的事情。所以认罪悔改是符合圣经的道理啊。弟兄姐妹们，我们认罪悔改之后发生什么事情？我们认罪悔改之后发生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身份在改变，对吧？我们真的认罪悔改那天，我们罪就得赦免。圣经说我们就离了黑暗的权势，我们从魔鬼撒旦的权势中迁到爱子的国度里，这就叫重生得救的第一步啊。我们真的认罪悔改那天，我们属灵关系就开始发生关系了，看了吧？我们原来是属于魔鬼的权势底下的，但是现在属于神的爱子国度的神国的公民啊。所以属灵关系就开始发生关系了，我们原来指的是属地的关系，但是呢属灵上我们跟神已经有关系啊，就是我们有新的身份。所以我们这个身份的变化非常的重要，我们真的信主我们就有这种关系。这里就有个矛盾了，第一姐妹们，我们有两种属灵血缘关系。圣经说我们并不是信了主之后呢哎呀忘本了，爹妈都不认，亲情都不认，指着耶稣然后指来教会，不是的。圣经说提摩太前书5:8，人若不看顾亲属就是背了真道，比不信的人还不好，不看顾自己的家人更是如此。你看了吧，我们信主的人应该是更爱我们的孩子，因着我们信耶稣基督更爱妻子，更爱儿女，更爱最孝敬父母，这是神教导。但是下面这句话就麻烦了，大家看一看路加福音14:26，人到我这里来若不爱我胜过自己的父母妻子儿女弟兄姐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做我的门徒。看来有矛盾，对吧？所以这里就出现两个血缘关系，一个是属地的血缘关系，一个是属灵的血缘关系。弟兄姐妹们，这两个关系哪个更重要？今天就要理顺这个关系啊。那么圣经说让我们去认识耶稣基督之后，把耶稣基督放到生命的首位，但是我们属地上还有血缘关系。那么血缘关系我们也还要好好孝敬我们的父母，爱我们的家人。但是圣经又说你如果爱他们还超过耶稣基督呢，还不能进神的国呀，很难去理顺啊。这就我们要挑战我们自己，弟兄们嘛，我们怎么能理顺这个关系？圣经给了我们结论啊，答案啊。我们
圣经给了我们答案，特别是使徒行传，耶稣啊，保罗跟使徒们传福音的时候，给传福音给很多外邦人。那么很多外邦人信主之后，最后结论都是这样的啊：当信主耶稣，你和你家都必得救。这是神的旨意。神的旨意不是说每家出了一个光杆司令信耶稣基督，然后每家这个丈夫信，或者是妻子信，或者是儿女信，剩下人都不信。神的旨意不是的，你看了吗？当信主耶稣，你和你家都必得救。神的旨意是让我们全家人都得救，这不就解决了这个问题了吗？这我们就解决了。我们属地上虽然是有血缘属地的血缘关系，但是因着信耶稣基督，我们更加相亲相爱，让我们的亲人都信主，那我们就又有属灵的血缘关系。这样之后，我们就把属灵的血缘关系看得更重。为什么能够把属灵的血缘关系看得更重？弟兄姐妹们，为什么能够把属灵的血缘关系看得更重？这是圣经的教导啊，没有多少人能够去敢挑战，或是也不能说很多人能够去过这个界啊。但是这是圣经的教导，为什么呢？在地上的血缘关系能走多少年？能走多少年？100年，顶多120年。我们地上多么相亲相爱，哎呀，这个很多人反对也结婚了，就是过得不管怎么样，最终也就100年，包括我们的亲人。包括我们的儿女，我们100年就是白白了，血缘关系就没有了，弟兄姐妹们。但是我们天上的这个永远的这个属灵的血缘关系是永永远远，这就跟1年跟10000年比一样。所以按照圣经耶稣基督提的这种属灵的血缘关系更重要是对的。所以我们真的挑战自己，我们让我们的亲人们都信主，周边人信主，神的旨意能让万人得救，神的旨意不让任何一个人去地狱沉沦。所以这就是圣经的教导，所以我们能够挑战自己，让我们能把属灵的血缘关系干得更重才是对的啊。弟兄姐妹们，我们知道了耶稣基督就是我们的元首，我们跟耶稣基督有了这么好的属灵的关系，那么这个教会就有根基了。这个教会就是耶稣基督可以做房角石，因为耶稣基督为我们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啊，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耶稣基督作为教会的房角石。所以教会呢，就是基督是根基，基督是房角石，那么基督就是真理，圣经都说的啊。所以一提到教会，我们就想到教会的根基是什么？使徒和先知的教导。教会的根基是什么？耶稣基督，或者叫耶稣基督又是教会的房角石。因为圣经说，耶稣亲自说的啊，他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啊。圣经也是说，教会是什么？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所以教会必须有真理。如果教会里没有真理，教会里大家都在一起，反正我们是一家人，或者我们都很熟，我们都是中国人，说一样的话，仅此而已。在教会里拉关系，或者教会里只要这个信息交流，然后孩子哪里上学好，有什么好 program 好旅游，那么就是社区，就不是教会。教会就是有真理才叫有教会啊，这些教会的根基。那这个根基已经建造在磐石上。刚才说了，我们光有真理够不够？光有真理就不够。法利赛人他也有真理，他也明白真理，看了吧？他有很多假冒伪善的人，他们也明白真理，不够的。所以圣经一直在强调让我们去行道。为什么？圣经说马太福音这么说的，所以凡听见我的话去行道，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有了神的话去行的才叫磐石，对吧？所以我们今年开始要深根建造。深根建造就是把每年通读一遍圣经，把神的话真的放在磐石上啊。那么有这个神的话，我们才能去行出来，这个才叫建造在磐石上。为什么磐石上这么重要？因为人生路难免就有会波折。圣经是这么说的啊：雨淋、水冲、风吹，撞到那房子，那房子总不倒塌。为什么？根基在磐石上。所以圣经经常提示我们，那我们建造在磐石上，我们就会吃亏吗？不是的。圣经在启示录里告诉我们，神在结束这个人生，我们见主面那天，神会擦去我们一切的眼泪，不再有死亡，不再有悲哀、哭嚎、疼痛。这就是一个得胜的基督徒。我们虽然在地上可能是觉得吃点亏，觉得可能不顺利，或者有苦难，但是这是神让我们做的，因为结局神要给我们的结局是好的无比啊。那么反过来，那我不建立在这个磐石上会发生什么情况？
那么很多人也有听到，但是不行道，不行道就变成什么？听道而不行道的人，就变成把这个话不去行，就是一个无知的人。圣经说这样的人是无知的人啊，无知的人有什么问题？他就不去行嘛，不去行，不行道的人就叫做建立在磐石上。为什么？那么因为最终也是一样，雨淋、水冲、风吹，撞到那个房子，这房子就会倒塌。这就是面临到最后审判的时候，耶稣所说过的话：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父旨意的人。所以我们每次讲完道，我们都在一起来宣读这句话，因为这句话非常的重要，而且耶稣亲自讲的啊，所以一定要把教会的根基在磐石上。我们好了，知道耶稣基督是根基，耶稣又是耶稣基督作为磐石，那我们就把这样的好的福音要传出去。哥罗西书也告诉我们如何去传这样的福音啊。那么我们一定要把这个福音传得全备，这就是圣经的教导。很多人传福音很容易，很容易的部分很好传。那么但是圣经告诉我们一定要把神的道理传得全备，看哥罗西书的1章25节啊。那个是全备的福音是什么？我们经常说过了，全备的福音的两个内容，刚才说了福音的两大内容，就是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千万不要忘了，只知道耶稣基督，只知道耶稣基督，信了耶稣基督啊，有平安，有喜乐，有健康，好得不得了。圣经说要走十字架的道路，要背十字架，所以这是两大内容啊。传福音一定要传这两个内容。所以这个解经是这么解的，你看，基督是神的工作的目标，是我们的生命。那么我们走这个得到耶稣基督，必须走十字架的道路，这是道路啊。所以一定要这么去传，而且传的时候呢，要完完全全领到神的面前。所以我们等一下也会谈到异端，异端跟这个不同在这里。你看，我们传福音最终呢，让人来认识神，他的生命改变，这是最重要的。包括来教会，来教会一定要生命改变。如果生命不改变，来的教会有什么意义啊？最终，因为我们最终都要见主的面啊。所以圣经就最终都说，我们把用各般的智慧去劝解人、教导人，把个人在基督里完完全全的引到神面前。所以我们现在开始传福音，包括我们做见证，一定要把对方完完全全地引到神面前，让他们知道全备的福音。否则这很多人只知道自己喜欢的，很快他就会离开的，因为他只要他要的东西，但那个不是福音啊。所以圣经经常提示我们，让我们经常是让神的荣耀得到荣耀，不是人，不要求人的荣耀，不要只看人的面子，还有人的这个眼神，或是呢，你看包括讲道的人，讲道人不能只看，哎呀，这个底下的人喜欢听什么，不是的，讲道的人就讲神要我们讲什么，神让我们通过圣经应该讲给会众什么东西，那么会众呢，当然要去领受重生来的改变生命的东西，不要只要好的东西，那不是好事情啊。圣经所以经常告诉我们，让我们一定在正道上扎根，正道上成长啊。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就传全备的福音。那么这个全备福音的方法是什么？保罗在书信里告诉我们，传全备的福音就是不用高言大志。这个就是跟我们平时的理解不一样啊。我们的理解中，我经常是觉得用这个华丽的言语，或者是那个很高级的这个知识来传讲就好。但是保罗在哥林多前书里强调了好几次，基督差遣我们不是为事情，乃是传福音，不用智慧的言语。为什么呢？智慧的言语有什么不好？免得十字架和落空。弟兄们，这是保罗这么多年传福音的一些经验。因为保罗很有知识，保罗真是法利赛人的法利赛人，他真是像我们现在的神学教授，就是很有高水平。但是保罗传福音，他就说我就是不用这种本事、学问、智力，或者他的那个学问啊头衔。不是的，他反过来用神的这个大能，因为最后一个人信主是神的大能啊，不是我们的甜言蜜语，我们的劝导让人信，可能有影响，但是最终这个人信主是靠神的大能，一定要明白神的大能。那么所以传福音一定要用神的大能，不是我们自己的高言大志。曾经我们教会也请过一些外面的讲道人啊，那么讲道人讲得非常好。我记得第一次呢，有一个讲道人讲得挺好，他一上来用一个哲学的一个名言名句开始了这个讲道。那么很多人那天讲道呢，重点不是这个，但是听那个讲道讲完之后，我们回头分享，很多人很喜欢那个哲学的名言名句。弟兄们发现了吗？问题在哪里？问题就在这里，
讲到的主题不是他，但是呢，人们就听懂了那句话，哲学的那个名言名句。那么另外一次，也是一个传道人讲得非常好，他那天讲到说的，一开场白就这么说的，教会呢是应该满足人的需要，但是他讲到的主题不是教会满足人的需要，他那天主题开场白是这么开场白，但是他最后讲的目的是让弟兄姐妹们来教会，虽然刚开始只要小孩一样，但是生命要成长，不要停留在不冷不热，主题在这儿。所以他那天用的主题经文就是申命记的32章10节，就是耶和华保护我们，如同保护眼中的瞳仁，耶和华又搅动婴城，就是那是神搅动我们的婴孩，让我们能够成长，那是他那天的主题，生命要成长，不要停留，停留的话会发生什么情况，就像婴儿那个初婴小婴，他不愿意懒的，他不愿意跳那个跳悬崖练他的翅膀，他如果一直不练呢，最终他壮得肥大了之后呢，他就飞不动了，他再肥大之后他肯定就飞不动了，那就死了。所以他那讲的主题非常好，但是呢我们听到的人听了什么，哦，教会就应该满足人的需要，哎呦，这个真是差得太远了。所以这就是保罗，我深深的体会保罗所说的话，不用高言大志，不是说不能用，但是那个主题不是在这儿，因为很多听到人就想听甜言蜜语他喜欢的东西，所以保罗就是不用这些东西。所以保罗在哥林多后前书的2章也是说，叫他不用高言大志的目的是什么，叫你们的信心不在乎保罗用的高言大志，反过来是神的大能。都说了，一个人真的信主的时候，不是虽然教会弟兄姐妹对我挺好，虽然讲道人讲的也挺好，但是呢我还是因着耶稣基督的爱，因着耶稣基督十字架的宝血，这个福音的根基来信主最好啊。所以讲的人怎么讲，就是真的按正义来分解圣经，讲的人就应该讲神让我们讲的东西，听的人怎么讲怎么听，深思明辨，圣经给我们了很多指引，听的人要看这个内容对还是不对，要深思明辨，讲的人是真的按神的这个要求，按正义，神让我们怎么讲就怎么讲，这是最好的啊。那么全备的福音呢，我们就要常常做准备。我们为什么经常读经祷告，还要赞美神，还有甚至每年通读一遍圣经，弟兄姐妹们，圣经是这么说的，但我们要做见证，如果我们没有见证，我们就很难传福音，说实话啊。这是彼得前书3章15节说的非常的好，你们心里尊主耶稣基督为圣，有人问你心中盼望的缘由，弟兄姐妹们，我们出去传福音有没有问我们心中盼望的缘由，希望有啊，真的有人有，你看，哎呀，你怎么会有那么大的喜乐，你看你的工资也没我高嘛，对吧，你们家房子也没我大，你车子也没我多，没我好，哎，你怎么有那么健康平安喜乐，真的有人来问你，这就是见证了很好的机会。怎么办，我们要常做准备，怎么做准备，就是神的话，弟兄们，不要用，是我们的见证是要说出来，最终还是神的话，不是哲学的言语，看了吧，所以神的话就要常做准备，以温柔和敬畏的心回答个人，弟兄们嘛。所以不信的周边，我们很多不信的人，包括我们的亲人，他们要看什么，他们会读圣经吗，不会的，不信主的人不会读圣经，弟兄们嘛，那不信主的人不会读圣经，他怎么去信神，就是通过我们。所以为什么很多家先有一个人信主，神就通过我们用美好的见证让他们通过我们读圣经，他们就读我们，哎，我们从早到晚我们在干什么，我们说我们是基督徒，从早到晚都跟不信主的人一模一样，他从我们能读到什么圣经，读不到，这就是这所说的意思啊。我们心中真的有盼望，要常做准备啊，让人家读我们。那么都说了，这个哥罗西书是讲这个分辨系列，我们现在目前华人圈中很流行的就是恩典福音，我不知道西人圈，我没有好好问啊，实际上也有，就叫祭福，就是求福的信仰，就像那个拜佛一样，很多东西就是为了祝福，这个信仰是非常有危险啊，弟兄姐妹们，魔鬼是用什么伎俩来掳掠我们的心，魔鬼对不信的人用什么，魔鬼让不信的人让他根本不信，所以你记得杀手的比喻，杀完种杀到路边的种子最后被谁吃走了，被飞鸟飞吃走了，魔鬼就让不信的人根本不要信，你去教会去都不要去了，所以你看不信主的人一般不来教会，这是魔鬼的伎俩啊！不信的人让他什么都不要信，
但是呢，魔鬼对有些人呢，你不让他信，他还信，他也来教会，那他怎么办？他有什么办法？他也有办法。魔鬼对信已经就是认为信的人呢，他就让你真的假的都一起信。你不是去教会了吗？你不也信耶稣了吗？好，别的也当信。他让别的世俗的东西都掺杂进来，所以教会这个最大的危险，让他真道假道都让他信。这是魔鬼的第二个伎俩，就是来教会的人用这种方法，结果这两种方法都上了魔鬼的当，最终都见不了主的面。所以这个恩典福音就是这么大的危险。弟兄姐妹们，现在有这种瘟疫在流行，瘟疫这么流行的时候，我们亲人，就是打个比方，我的丈夫从外面出差回来，来到回到家之后，我们能不能跟他搂搂抱抱一起吃饭都不行，因为有这个病毒之后呢，就得隔离两周，对吧？有些人家老公住在楼下，老婆住在楼上，对不对？那么亲人来呢，我亲爱的父母来了探亲，他们来了，我们能不能一起吃饭也不行，他就得隔离14天都不能见面，对吧？不能一起吃饭。弟兄姐妹们，瘟疫来了，我们都要这么隔离，这样我们分开。这种弟兄姐妹们，这种异端来了，难道我们就不应该隔离吗？大家好好思想啊，瘟疫来了，我们都要这么隔离切断，为什么瘟疫会传染给我们？所以圣经告诉我们，我们一定要离开这种恩典福音。如果我们是信耶稣基督的人，但是我们就要离开这种恩典福音的人。当然恩典福音的人本身他就要认罪悔改，才能回到神面前。等一下，那么所以这个就是要说的，一定要在明白，一定要去分离，这就有分离的动作啊。因为大家想一想，我们生病了首先就要看医生，哪里不舒服就要看医生，属灵生命也是一样的，我们经常要体检。为什么今天讲这样的道让人家可能不舒服，特别是有恩典福音倾向的人可能觉得不舒服，不舒服反过来是好事情，哪里身体不舒服就要去查医生，看看医生啊。我们如果身体上得了什么病，我们花医生的代价，对吧？特别是我们亲人得病，我们倾家荡产都想治病。弟兄姐妹们，我们属灵上得病难道就不应该这样吗？属灵上得病这是比身上得病还要严重，如果属灵上得病，那么我们就要面临更大的审判，所以属灵上得病更要非常的认真的对待才行啊！这叫属灵的破口，我们一定要去抵挡。那么属灵的破口呢，就是这种掺杂，它会掺杂到教会来啊。所以魔鬼就经常让我们在地上享受，地上享受之后呢，到天上跟他一起去地狱，永永远远在一起。一定要记住，这是魔鬼的伎俩，不要在地上就是想要全部的要享福。当然，神给你赐福，你要享受。但是神也会给你试炼给苦难啊，而且你真的信主的人去背十字架就会有苦难。那么信耶稣基督，圣经说我们地上是有苦难的，但这个苦难不是白白的受，圣经说我们在地上的这是自沾自请的苦楚，为了成就那什么极终无比永远的荣耀，天上有永远的荣耀在后面，所以地上会有苦难。所以我们要看恩典福音的症状啊。首先呢，恩典福音这种传道人，当然异端也有同类的症状啊。这是传道人有这种特点啊。彼得后书2章18节，他们说虚妄谨垮的话，用肉身的情欲和邪淫的是引诱那些刚脱离妄行的人。这种人的讲道的主题就是似是而非，满足人的需要，引诱那些不坚定的人。对吧？所以圣经在马太福音里早就说过，假冒伪善的人勾引人入教。哎呀，来我们教会吧，我们教会你信耶稣好，我们也有聚餐，这些不是不好，都挺好。但是要这个教会是有真道，要传福音的地方，不只是停留在吃吃喝喝啊。那么这种恩典福音的这个特征是什么？讲道人就少讲十字架，少讲审判，少讲这种天堂地狱，只讲好的东西，让人家舒服的东西啊。那么这样造成之后呢，这些人呢，那么而且这些讲道人只能说不会去行的，真正的讲恩典福音的人或者异端的这些传道人，他不会行道的，他只是说一说。那么很多人捐款，很多人来教会，因为他讲的道舒服嘛，当然会众就多，那么会众当然捐款也多，那么他就会荣华富贵，他不用受苦，对吧？今生这么荣华富贵，他不会过圣洁的生活，他不会吃苦的，他也不会去行道啊。
那么圣经经常告诉我们，一个教会如果真的要成长，用什么方法？就是用恩典福音的方法。你就说这个教会来了呢，你就会荣华富贵，你来了教会呢就有永生，你来了教会呢，耶稣基督已经在十字架上赦免了你的罪，你呢也不用认罪悔改了。认什么罪啊？耶稣不都完成了吗？耶稣基督已经给你打开了通向永恒之门，你呢就在这享受就行了，对吧？你一行道他就说你是律法主义，不是的，这些东西都是非常的危险啊。所以这就是恩典福音的这种搅扰，就在马太福音二十三章里说过很多啊。马太福音二十三章的三节这么说的，这些假冒伪善的人，他们能说不能行，能说不能行，不要去笑话他们啊。马太福音的二十三章十三节说吗？这些假冒伪善的人呢，把天国的门关了，自己不进去，别人也不让进。马太福音二十三章就讲这些啊。马太福音的二十三章十五节说什么？这些假冒伪善的人到处去传他的福音，所谓的是恩典福音，然后勾引人入教，最终入了教之后呢，就变成地狱之子，这些人一起跟他去地狱啊。所以这是非常的危险。那么这异端的这种会众是什么特点？会众就是贪心。我们信耶稣基督的人，第一个贪心要拿掉。如果没有贪心，自然就喜欢甜言蜜语，对吧？然后喜欢甜言蜜语的东西。然后恩典福音的这种最大的这个特点是什么？很重视今生，所以跟不信主的是一样的。不信主他没有永生嘛，所以恩典福音这些人很重视今生，实际上他就真的没有重生的人啊，这是非常的危险。弟兄姐妹们，那么这个为什么这么危险？我恩典福音不能去天堂吗？弟兄姐妹们，我们看一下这个情欲的事情是有哪些。情欲事情有这么多，其中有结党，有纷争，有异端。在加拉太书的五章二十一节说什么？这些人是断不能承受神的国，异端是不能进神的国的，所以严重，对吧？我们得了瘟疫呢，隔离十四天，然后治疗好了还能康复，对吧？但是如果恩典福音不认罪悔改，不回到神面前，恩典福音的这些人是不能承受神的国，危险在这儿。所以真的，我跟教会也发过那个，我们教会网站还挂了那个恩典福音的危险，真的有人要去看一看。我们弟兄姐妹也希望大家再去看一遍，我昨晚又看了一遍，非常好，真的明白检查一下我们的属灵生命啊。因为圣经说恩典福音的人是不能进神的国，圣经强调的很清楚啊。因为这些人是分门结党，这些人不去遵守神的道，十字架的道路啊。那么我们如何远离异端？听见吗？远离异端很简单，圣经已经给了我们方法啊。听见没？这些方法圣经这么说，我们就要去这么做，不要圣经说了我们还是我行我素不做，我们就很出危险啊。首先我们要躲避，圣经说躲避就要躲避。那么圣经用另外一个方法叫分离，经常讲分离啊。罗马书也讲过这样的话，罗马书的16章17节，我劝你们留意躲避他们，这些背后是所学之道的，这是保罗劝导啊。保罗在劝导我们，让我们分离跟这些人。我们觉得啊，有些人这个教义不正确，不要想办法去劝服他们，劝服他们，他们会说你是异端，看了吧？圣经说保罗劝我们分离，弟兄们要分离，还不信，哎呀，我还跟他们往来，最终很容易被他偏走啊。那么第一个是要分离，第二个是要什么？相交。跟这些人是分离，但是跟谁相交？跟有属灵生命的教会，跟属灵生命的团契，跟有属灵生命的弟兄姐妹们相交，就是我们的圣灵学习。所以远离异端，就是一个是要分离，第二个是要生命上相交，这是最好的方法，圣灵所教给我们的啊。圣经不只是在这个地方，很多地方说过，包括启示录都说了，你要离开他们。为什么？最后审判的时候神要审判，你不要离开他们，你跟他们一起进入灭亡。圣经也说你跟恶人同行的人跟恶是有份的啊。反过来，我们跟宣教有关，跟属灵生命有关，我们才能跟他有同样的福分。雅各书四章四节说的非常好啊。雅各书四章说什么？岂不知为世俗为友就是伪善为敌吗？圣经已经说得很清楚了，我们不要把它混在一起，跟传福音混在一起。现在是讲真理，跟世俗为友就是伪善为敌，圣经说得斩钉截铁。所以凡想要为世俗为友，就是伪善为敌了。你看，我有这个想法本身就是不对，就像犯淫乱的人一样，有淫乱的想法，圣经说就是淫乱。那么想跟世俗为友，
教会还要读经祷告，太麻烦了。我呢世俗的挺好，吃吃喝喝，还能去酒吧，还能看电影，干什么很多东西，我想干什么就干什么。这就叫为世俗为友。圣经说就是伪神为你，伪神为你还有什么好处？应该是没有好处啊。所以要远离这种异端。那么圣经说最后呢有审判，现在呢麦子麦子都一起成长，但是审判的时候神是用火来审判，火来审判谁都骗不过的，谁都过不去的，假的肯定过不去啊。所以圣经说现在就要对付，如果现在我们有这种恩典福音的倾向，我们觉得我们这个福音不是对的，或是不是全备的福音，现在就是要认罪悔改的时候，现在还不晚。但是不能是刚硬我不信不悔改，那么审判那天我们就会到就是火的试炼啊审判。所以这就是我们圣经所说的一定要知道我们要面对神的审判，所以我们要远离异端。第一点办法，我们今天问了几个问题啊。第一个是耶稣基督为什么要流血，这是跟罪有关，所以罪的问题必须是流血，如果不流血罪的问题得不到解决啊。全备的福音有两大内容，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教会是满足人的需要吗？教会是满足需要，但是教会主要的功能是要耶稣基督得到荣耀，神的名得到荣耀。教会不是说人满足人的需要 only， 只为了满足人的需要不用来教会，很多地方满足更多人的需要啊， food bank 也好啊，慈善机构也好，还有很多社区都满足人的需要。教会是改变人生命的地方，我们在这里训练之后我们去听天国，这是不得了的地方。这里不只是为了满足人的需要啊，那是太肤浅。教会里谁说了算？教会是不是投票说了算？还是你说了算我说了算？都不是，教会就是耶稣基督，是教会的之首，就是圣灵的带领，神的话真理说了算啊。第一点慢慢，我们今天分享的耶稣基督是教会的元首。我们说了，首先啊，我们要跟耶稣基督有属灵的血缘关系，这是非常的重要。我们既然那么重视属地的血缘关系，我们就应该更重视属灵的血缘关系。方法在哪里？出路在哪里？传福音，让我们的亲人们都信主，让我们属地的血缘关系的人都信主，这不就变成属灵的血缘关系了吗？这样之后，我们才有根基，把耶稣基督放在生命教会的元首。我们把这样的全备的福音要传出去，传出去。同时，我们要防备异端。因为异端就是也是挂着耶稣基督的名，他们也可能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他们可能也有很有爱心，但是他不是全备的福音，是非常非常的危险。因为恩典福音一掺杂，你就真假就难分辨。所以我们通过哥罗西书来经常去做这分辨的系列啊，让我们生命能够成长啊。我们来再次一次宣读马太福音的7:20-23，一起来宣读啊。所以凭着他们的果子就可以认出他们来。凡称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主啊主啊，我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异能吗？我就明明的对告诉他们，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求主怜悯我们啊。我们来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带领我们今天的聚会，感谢神将你生命的道指示我们，让我们在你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在你右手中有永远的福乐。感谢神让我们空空的来满载而归，感谢耶稣基督钉死在十字架上流了宝血，使我们有新生的生命和新生的盼望。主啊，你应许过我们，让我们不遇见试探，就我们脱离凶恶，是吧？求你保守我们全体会众能够安康啊，福杯满溢，保守我们在疫情期间出入的平安，让我们能够凡事兴盛，身体健壮，正如灵魂兴盛一样，让我们蒙召行事为人与蒙召的恩相称，让我们说一样的话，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让我们重新回得来兴旺福音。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感谢神啊！我们今天有圣餐，我们大家排队来领一下圣餐。